就是它用了一个6活塞的壳体，但是呢，里面安了4个活塞，这个非常有意思啊，省了一套模具啊，并且看到后轮胎宽它加到了315，那么确实这个马力，说句实话，315都拽不住，你只要油门踩高兴了，335它都能拉着烟走。真正的野马已经停到车间工位上了，停着是一辆巨帅的车，真正的野马不是野驴，5.0激增 V8 的大心脏，哪怕打开机盖，也是一台非常值得静态展示的车。但是开出去之后，刚刚什么情况，大家也看到了，低速状态下面，这套 Wheelworld 的前6后6啊，一点就有。非常的灵敏，甚至于完全可以达到 AP 的那一些竞技卡钳5000R 的那一种撞墙感，而且有过之还无不及。但是速度一旦起来了，一旦到了100多的速度，踏板是硬的，但是车子停不下来，你需要给再大的力，再持续深踩，但是你发现减速比还是不咋地。那么随着车速的起来，这辆车开着还是抖，并且到中低速的状态下面，底盘下面前前后后都会发出一种各种频率的异响，咔嗒咔嗒咔嗒嗒嗒滴滴滴哒哒哒。所以这么好的，花了这么多心血的这么一台车，岂能让它如此的不堪？我们现在来找寻一下它到底哪儿出了问题。举起来之后仔细一看，嘿，这个后面卡钳跟前面长得一模一样，完全就是一个6活塞的一个毛坯。但是它上面印了 ball piston， 什么意思？就是它用了一个6活塞的壳体，但是呢，里面安了4个活塞，这个非常有意思啊，省了一套模具啊，并且看到后轮胎宽它加到了315，那么确实这个马力，说句实话，315都拽不住，你只要油门踩高兴了，335它都能拉着烟走。升起来之后啊，看到整个前副车架元宝梁上方一根巨粗的，堪比现在新能源那一些动辄2.6、2.8吨那些车型上面这么一个粗细的一个防倾杆。我之前就有说了，这个车的车头倍儿重倍儿重，如果没有这么粗的防倾杆，再加上前悬是这么一个麦弗逊的一个结构，那么你这个车头开的就会跟船一样的汪汪汪这样摆来摆去，并且这根防倾杆上面还是有冗余的啊。虽然它防倾杆粗，但是它在防倾杆末端跟离子串相连的位置上面，它有2格，有2个洞，2段。它现在是放在最外面那一个洞，这样的话，这个前头方向左右摆来摆去的时候，不至于死硬。如果它还觉得支撑性不够，那还能再往里收一格。那么现在看到整个底盘悬挂部件，锈的锈，漏油的漏油，这个有的好查了。像我前面录试的时候给大家听的那一个突突突突突突突的这个声音，因为它是随着轮速一圈一圈的频率叠加和减少的，这个想找到就跟整个轴荷以外的这一些部件息息相关。但是看到它这一边，就是连方向机拉杆这一块底下都被它已经改成鱼眼轴承了，而这个鱼眼轴承磨损过度，有矿亮。小吕来敲一下，好，来了。这个鱼眼轴承的声音有没有听到？有没有听到铃铛声？听到铃铛声就对了。随着我从车头走到车子中央底盘下方，我们明明敲的是前面，这边也在响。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到？来敲一下这个左后轮，这边上方有一个后束的一个拉杆，这根拉杆它也换成了多段可调，并且这个多段可调里面，我看到这一颗螺丝已经完全是属于紧的状态，但是敲着声音就会从这儿，包括这个鱼眼处发出。那你刚换好这一些半赛用部件都全部设定完之后，那你头2年的这个驾驶这个体感肯定是会非常直接，超级棒的。但是像鱼眼这种部件，随着时间久了之后，就会过度的磨损，之后就会发色，发色之后间隙还会过大，过大之后过度磨损，产生异响。所以现在这个车的整体驾驶质感要回归春天的话，要换掉的小东西其实还不少，并且我们在驾驶过程当中还感受到减震器非常非常的硬，完全不像一个 V3。目前减震器还没有落下，我相信落下之后按到地上，基本上4根的回弹速度应该是不一样的，甚至于压缩下去的力道都已经不一样。所以他废话不多说，他说我也不想 rebuild， 我也不想用 V3， 他说 V3 本来用在这辆车上就偏软，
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现在的驾驶质感又变得邦邦的硬，所以这一次他借着整修全部底盘的这个机会，他准备把这套 V3 换下来，换成 KW 的 Club Sport。